这个自然花园门口的番石榴，这个农村水呀，都是的鸟啊。 那我们这个吃的瓶银川镇坨全部都淹了，水全部都淹了，这是银川吃的瓶银川镇儿。这个屋里都进去水了。我们那儿的水已经满堤了，好吓人哦。 农历这个水暖不了啊，雨还在海前下，水还在往山涨。那个二中就个城，么个样子哒？ 这雨啊，这雨下的，俺们得溜了。这拐了，这些货。小河滨已经收到水灾，都安完了，已经到一楼都安完了。小河滨安完了。 别个屋子都是，我们的屋还是安的，我们的屋子都快安的，围墙快要也要安的，别个家的鸡窝也要快安的，啷个办咯？
我的个乖乖呀，这眼睛嗯啊嗯啊的呀，你看见啊，快来救灾啊！哎呦，进不了。你要么这样走，你就去那个沟里你走行不行？大型西路，车都飘起来了。